已经通知他明晚在阿瓦纳酒吧见面。明晚虎潮帮的大统领也会出现，我们在阿瓦纳碰面，要尽可能的在混乱中交换信息，确保事情万无一失。OK。还听说潘的事，这位杀手是金牌，我们先不必出手帮忙，看看他到底有什么本事，比我还优秀。为什么带我来这里？这里很脏，走这边。这里有大量的有害病毒。看见那片家具废物堆了吗？那就是我出生的地方。可是这里也没有人居住的屋子。看见那边的下水管道了吗？那就是我的屋子。那上面是我最喜欢的地方。我想上去看看。跟我来。就是这里。小时候我就喜欢躺在垃圾堆最高处，一个人仰望着天空。我总是在想爸爸妈妈什么时候会出现。那你的爸爸妈妈去哪儿了？我没见过他们，我刚出生他们就把我遗弃在这里了。你能想到吗？我是被废弃的居家机器人带大的。就算我快要死掉的时候，他们也没有出现。我这条命是我视作仇人的人救的，所以爸爸妈妈这两个词汇也就从我的字典里剔除了。我永远也不会拥有一个家了。有父母在的地方也不一定就是家，有爱的人的地方才是家。那个人会是你吗？我想我可以试一试成为那个人。你说着要成为我的家，但身体很诚实的在拒绝呢。我想不仅仅是因为你的敏感症状吧，而是你根本没有从心里完全的接纳我，所以收起你的怜悯吧。不是的，我只是还没有准备好。行动可是比嘴更诚实的东西。为什么他总是能识破我的一切，包括连我自己都没有发现的那些？只是认真玩玩的心态，可能能更好地让我了解你，别也让你了解自己。为什么我不能主动地靠近，但还享受着他带来的一切？难道只是想玩玩的状态吗？我的小月月，终于要见面了。看，我给你带了纽约各大热门店的甜品，你一定会喜欢。每一个都是网红店的招牌，我已经了解了所有不同味道的甜，我想现在的我是可以再次靠近你了吧。我这就换了。少爷，您去机场的车已经到达公寓楼下。我还没回国呢，现在就迫不及待的开始安排我了。对不起，本少爷准备坐地铁去。可是您给欧少爷带的蛋糕恐怕就不好了。有道理，我现在下楼。好的。一想到可以见到小月月真是开心，不过回到鸟界还要应对爸妈和欧叔叔，路上需要好好安排一下了。明天少爷会在明日凌晨到达。他的入职岗位安排好了吗？安排妥当了，在 W 组织部门。欧月他迟早会明白我的苦心，明天是可以好好利用的工具。今晚虎潮帮的大统领麦昆会在阿瓦纳酒吧现身，会有人在那里接应你，而你的任务就是活捉麦昆。收到。不要，不要离开我，我不讨厌你。明天哥哥是误会，对不对？看来喜欢的人很多嘛。该醒了。猪。疼。是舍不得梦里的那些哥哥吗？长了一张禁欲的脸，但内心很多情啊。是做了可怕的梦，梦到身边的人都消失在阳光里，才会说那样的梦话的。还有你现在能离我远点吗？哈，因为我好臭啊。真是脑回路奇怪的家伙。